我们来看另一个题目啊，就是台北市的住宅窃盗点位资讯这一题啊。那这一题的话呢，主来源是那个台北市政府的开放资料了啊。那因为我想要知道一件事啊，就是有关那个这个资料，它里面就记录什么？就是说呢，台北市啊，只要有那个窃盗发，就是住宅窃盗案件发生的时候，它会有个记录。哦，啊，这个记录的话呢，它提供给我们里面的讯息是几个啊？第一个就是说它的编号嘛，哈，然后这个案类就是这个住宅窃盗案，哈，然后哪一天发生的，哈，它有年月日，只不过是民国年，但是你会发现哦，这个资料有点怪，因为它这个看起来我们看得懂啦，但问题说真的，可能外国人看不懂，外国人讲说这什么东西，这不是一堆数字吗？哦，那更不要说 Excel 看了，Excel 根本把它当成是什么？当成是一堆数字嘛。哦，按那个为什么是知道是数字？因为它靠右对齐嘛，有没有？它靠右对齐的话是一个数字哈。那再来的话就是发生时段，还有就是发生地点。好了，那假设啊，我想要知道至少几件事情的答案吧哈。我蛮好奇的，就是到当然了，刚刚同学就会一直问我说，到底我是不是有什么政治倾向？哦，没有，我只是刚好拿到这个资料哈，所以千万不要有过多联想。哦，不要刚好选举就觉得，我好像是不是特别支持谁了？其实也没有啦，只是说刚好这个资料是政府的开放资料，而且刚好是，是台北市政府哦，而且台北市长刚好卸任那个正要选总统，而且昨天好像前几天又发生很多的那个事情哦。OK，啊，这个资料我主要是想知道说到底哈，这个柯 P 上任之后了哈。到底对于台北市的治安哦，有没有变得更好？那他刚好他提供的资料里面哦，就是从多少，好像这边有一些旧资料哎，所以我们不管旧资料吧，他好像是从104年开始就任吧，所以104年之后才算他的，104年以前就不要管。OK，假设哦，我希望得到一个资料，告诉我说他从就任之后的窃盗案件哦。是增加还是减少的答案？哎，那我要怎么统计？对哈，第一个，那你 Ctrl 向下，哎，它好像到108吧，不过108好像到8月而已，所以8月是不够完整哈。我不管了，反正就是我们只是有一个资料，那我想要知道这个讯息哈。好，这第一个，第二的话呢，我想要知道第二个讯息就是哈，到底那个。台北市啊，就是的那个哪一区的治安，就是住宅窃盗案件是最多的啦。我只是想要知道雷区在哪里，住哪个区哈，最应该要提防那个小偷。OK，哪一区哦？当然很多人直觉说啊，哪一区呢？直觉想到就是，好像之前同学每次都说哪一区，大部分都说万华区嘛，有没有？可是实际上是吗？答案其实就在这里面。可是问题你要怎么样得到一个答案呢？当然了，这个地方我们会需要用到一个工具，我前面一直强调的，就是枢纽分析表。然后最后请你画个图，画一个叫枢纽分析图好了，就是最好是把它视觉化，因为你最后得到一些数字啦，对一般人来说啊，其实也不方便阅读了哈。你要看也看半天，你倒不如画个图给他看。它就一目了然的，所以第一个哈，假设说我今天希望知道第一件事，就是呢，到底哈那个历年的窃盗案件哈有没有越来越少？好，从柯 P 104年之后，到底治安变好还是变不好？好啊，但我没有那个任何的，我只是刚好有这个资料哈。那所以呢，以后如果假设呢，你们要用到那个所谓的枢纽分析表的时候，那我前面一直强调一件事。就是说，你要做分析之前，你要先确认说，你有没有你要分析的那个栏位。那我们那个栏位，比如说我想要知道什么，历年窃盗的一个折线图，好了，哦，我想要知道历年窃盗的这个，我要画个历年窃盗折线图。所以呢，我缺一个栏位哦，H 叫年，所以我可以在发生日期。可是问题日期不等于年呐，所以哦，请你在那个第一栏的地方点一下，按右键插入一栏。也许呢，这边叫一个，这边多一栏好了，叫年好了。那个年的话是民国年，当然如果你要转成这个西元年，OK 啦。可是我觉得，因为这个资料我们是自己看啦，所以其实我们没有要走那个
国际化，所以我们就用我们自己 local 的方式来做就 OK 了。那这个年的部分呢、哦？哎，怎么样取得？那你会发现年在哪里？年的话刚好在前三个字，可是这边也有前两个字，哎，有的两个字，有的三个字，那要怎么样刚好可以取得取到？如果刚好假设啦，像底下这些啊、哦，刚好就是哎七个字有没有？就是总长度七个字，那我刚好取前三字 OK。可是问题这边的话有六个字哎，那六个字我也只能取几个？取两个字。那问题来要怎么办？你用 left 后面加三也不对，加二也不对。所以哦，第一个哈、哦，请各位先把年的部分先做出来。那我们来统计一下，到底哈、哦、历年的窃盗则这个到底是越来越好呢，还是越来越不好哈、哦？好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可能需要一个区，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是比较？比较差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在这边加一个区。那我假设希望多一个所谓的各区的比例图啊，帮我有点像一个圆饼图啊，哪一区的那个比例是占最大的 ？OK， 在每次发生窃案就是那一区，那你就知道那一区要特别小心的 OK， 所以请各位先帮我开启哦这个范例档啊，并且思考一下。哎，这两个栏位怎么产生？哦啊，区比较简单啊，区应该蛮容易的 ，meet 嘛哈、哦，然后取第几个字到第几个字 ，OK 了。画面先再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